这个国道高速公路南下高雄路段今天中午传出了火烧车的事件，火势是很快的被扑灭了，但是呢车主说当时前面有一辆大型的这个货柜车突然从车子上呢就掉下了一块大枕木，那么他在后面由于闪避不及撞上了枕木而起火燃烧。自小客车起火燃烧，消防队赶到现场以后立刻洒水灌救，不到五分钟火势就被控制住了。为何会起火燃烧？消防队转述了车主的说法，当时是为了闪避一辆货柜车掉下来的大枕木。我们有在这个起火的车子的引擎盖的正下方有一块枕木，那根据现场的车主叙述，大概就是为了闪避这个枕木，然后擦撞起火。消防队表示，的确在抢救火势的时候有看到自小客车底下有一块大枕木，而车主也说事发当时共有三辆车跟在了货柜车后面，都赶快闪避，但他后来没有及时反应，遭到了池鱼之殃。他们现场的民众叙述是从货柜车掉下来的，那大概这三部车辆都在闪避这个枕木，那中间这一辆因为可能闪避不及就撞到了。货柜车意外掉下了枕木，害了民众的车子被烧成这样，但肇事者却不见踪影，车主大呼倒霉。中央新闻庄全程高雄报道。